婚姻登记失信会受到怎样的处罚？互联网加在线教育能否为教育降压？快递包裹竟然自动坐电梯到家？更多精彩尽在本期《杂志天下》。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杂志天下》，我是廖杰，和你一起来关注正在流行的话题。节目也在手机江西台同步播出。节目开始，来说一说儿童票标准。平时这个家长带孩子出门，坐公交啊，去公园呐、啊，去这个游乐场啊，通常都有一个儿童票。儿童票的收费的依据呢，一般都是孩子的身高。比方说，很多公园它就规定啊，孩子低于1.2米呢，那就免票；超过1.2米就得买票。也有的地方呢是1.3米呐、啊，或1.4米。进门前，孩子呢站过去量一量。最近啊，有调查就显示，将近60%的家长认为以身高作为收费标准，不太合理。有家长就说了，带孩子去这个游乐场玩，孩子的头呢只是接近1.2米的位置，那自己看的还没到，可是售票员却说，哎，到了，过了。双方为这事啊还争执了几十分钟。另外，鞋底的厚啊、薄啊，这地面的平整度啊，包括孩子的站的姿势啊，都会影响到测量结果的准确性。调查就说了，有将近40%的家长因为给孩子量身高和工作人员发生过争执。有人就说了，依据孩子身高来收费，对那些长得比较快、长得比较高的孩子，那就不太公平了啊。有的孩子他天生就高啊，年龄比别人小，个头比别人高。有家长就说了，我们家孩子4岁就长到了1.2米，同事家那孩子10来岁了还没到1.2米呢。年纪小的要收费，年纪大的反而是不收钱，这就很不合理啊。有人开玩笑说心疼姚明1分钟，估计他小时候啊就没怎么免过票。那按照什么标准那才合适呢？有提议就说了哈，说儿童收费啊，不妨按照年龄来划分。对孩子来说，年龄那是唯一的，也是明确的，不存在主观上的操作空间。而且呢，甭管孩子高矮胖瘦，只要年龄达到，那你就得买票，这也是客观公正的。用年龄来划分也是国际上的一个通行的做法。咱们以儿童集中地迪士尼为例啊，你像法国巴黎迪士尼，它按照年龄分的已经好几个等级了啊。你像3岁以下的免票，3岁到11岁可以享受成人票价的1折的优惠，那么11岁再往上就要购买成人票了。另外，孩子坐公交、坐火车、坐飞机也是按照年龄来决定是否享受优惠。这家长啊就呼吁，以年龄为标准收费，要我说，儿童票的原则就是要公平灵活，让孩子啊享受到最大的优惠。好，欢迎回来。前不久，国家发改委等多部门出台文件，说要对婚姻登记严重失信人员进行惩戒啊，这事呢引发了热议。要知道啊，婚姻是神圣的，结婚意味着责任和承诺。但是呢，到了现实生活当中，有不少人呢、却为了一些眼前的利益动起了歪脑筋，在婚姻关系上啊弄虚作假。比方说，有些夫妻想要逃避债务，那怎么办呢？假离婚。他们通过协商把财产让给对方，或者是让给子女，然后呢还主动要求承担全部的债务。这么一来，还债实际上就成了一句空话，因为主动承担债务的这一方根本就没有偿还的能力。还有一些人为了得到更多的拆迁补偿，那是不顾一切在那里假结婚、假离婚。你像有的地方啊，甚至出现了这么一个乱象：儿媳离婚了，然后嫁给谁呢？嫁给公公。还有舅妈抛弃舅舅和外甥来办结婚手续，等等吧。还有更夸张的呢，一些中介公司啊还专门做起了帮人假离婚、假结婚的生意。事实上，这些投机取巧的办法存在极大的法律风险。你看之前我们也节目报道过啊，说有些人假离婚，结果呢嘿，弄假成真了，变成了真的离婚，搞到最后啊人财两空。有律师说，
一旦到民政部门，你办理了结婚手续、离婚手续，法律就承认了，就要受法律的保护。夫妻双方你私下签的那些个什么协议啊，根本没有法律效力。对于假结婚、假离婚的乱象，不少地方都在想方设法加强管理。你像上海、贵州、湖北等地就建立了婚姻失信黑名单，一旦被列入到这个黑名单，你就在申请什么救助啊、银行贷款啊、坐飞机、高铁等方面受到限制。这一次啊，国家发改委等多个部门联合出台规定，那就更厉害了，它惩戒的范围就更广了，包括考公务员呢、招聘录用啊、职称这个晋升啊、评优评先呐、等等。对此有专家说呀，诚信道德是婚姻关系的基础，婚姻登记失信既违背道德良知，又损害社会公平。多部门联合惩戒婚姻登记失信，加大失信的成本，对遏制虚假婚姻具有重大的意义。我们就希望哈，相关部门的惩戒能让那些个假结婚、假离婚的人忙着丢了拐杖，你寸步难行。好，欢迎回来。最近中科院发布了《中国城市餐饮食物浪费报告》，这个报告就说呀，城市里中小学生这个食物浪费呀，人均都达到了216克。如果按照这么一个标准来推算，一个中等规模的城市校园餐饮的浪费总量每年就高达7000多吨。另外，在这个调查当中，专家就发现，校园的营养餐尽管搭配合理，而且也方便，但是呢，很多学生他宁愿走出校门吃什么外卖呀、烤串呐、也不吃学校的营养餐。那为什么舍近求远呢？超过一半的学生就回答说不好吃。学校营养餐不好吃，首先一个原因就是制作的问题。你看啊，中午的这个营养餐一般都是早上9点多就制作完成了，然后呢由配餐公司送到各学校。可是呢，由于成本的原因，很多配餐公司啊都在郊区，经过1-2小时的运输才能送到孩子的手里。尽管有一些保温的措施，但味道你要和刚刚出炉的饭菜相比，那确实差了很多。另外，由于健康的原因，营养餐的味道啊一般都比较清淡，这也让孩子啊觉得不合口味。对此呢，有专家就建议啊，说餐饮业应该改进菜品，提供精准化、定制化的学生营养餐。另外一方面呢，还需要培养中小学生的科学的膳食观念，从供需两侧同时发力，来减少食品浪费。除了食物浪费，还有一种现象，就很多中小学生啊，他根本就分不清粮食作物。你比如说，哪些是小麦，哪些是韭菜，分不清楚。另外啊，对于食物短缺的现状更是知之甚少。那同时呢，有些个家长他也过分迁就子女的饮食口味啊，造成孩子啊挑食偏食。对此呢，专家就建议应该加强食欲。什么叫食欲啊？就是让孩子啊认识到食物，珍惜粮食，培养良好的饮食习惯。目前我国的食欲工作呀还真处于一个起步阶段。不过呢，有些个学校啊已经采取措施。你比如扬州有一所小学，他给每个孩子呢发放一个保鲜袋，如果你吃不完就要打包带走。古诗有云呐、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好，继续回来，接下来我们来说一说朋友圈砍价。可能您也注意到了啊，最近这段时间呢，这个朋友圈呢出现了不少砍价活动。这些活动看起来好像蛮实惠的啊，其实呢里边很可能有陷阱啊。你像安徽合肥的李先生啊，前阵子呢他的朋友就发了一个链接让他帮忙砍价，他就点了进去啊。这砍价活动啊需要填写个人信息才能参加，于是呢李先生就把什么姓名啊、手机号码呀、家庭住址啊这些个信息都填了啊。然而万万没想到，很快李先生朋友圈的所有朋友都收到了一条署名是李先生的诈骗信息，他有几个朋友还真就上当了，被骗了钱了。这是一种陷阱。还有一种就更坑人的啊，说福建福州有一个女孩小温，她参加了一个砍价活动，
说只要找朋友来砍价，就能以很低的价格购买某品牌最新款的手机。于是呢，他就发动所有朋友圈里这个微信好友啊，来帮他砍价。过了几天，他真的以很实惠的价格买到了一部这个新款的手机。尝到甜头之后，这小温就把这砍价的消息告诉了亲朋好友。大伙这么一听啊，哎呦，有这等好事啊，就纷纷参加。但是呢，小温的亲朋好友在砍完价付完款，却迟迟不见手机寄过来。于是呢，就集体找到小温讨要一个说法，怎么回事？哎呦，小温赶紧联系搞活动的商家，谁知道对方已经人间蒸发了。无奈之下呀，小温自个掏了好几万来赔偿亲朋好友的损失啊。对此，警方表示，这种砍价活动一开始呢，它倒真是一种营销方式啊，商家通过这样的活动来吸引大家帮忙转发，然后呢换取关注度。但是到后来，因为这种活动成本很低，而且操作方便，就被一些个不法分子啊也给盯上了。他们通过朋友圈砍价收集个人信息和隐私，然后呢以此来诈骗。所以啊，对于这种砍价活动，大伙要提高警惕，仔细鉴别，别轻易填写个人的详细的信息。对于那些需要转账汇款的活动，要认真核实对方的身份，保存好交易记录。一旦发现上当受骗，要赶紧报警，千万别芝麻没捡到，还把自个的西瓜给弄丢了。好，接下来进入到板块杂志标题，来看最新一期的《三联生活周刊》文章标题：如果感到烦恼，你就拉拉手。我先问一问啊，您的上一次拉拉手是什么时候？是在朋友圈，还是在现实生活当中？如果最近没有拉过手，赶紧的，因为科学证明，拉手不仅能发表情包，还能像郭天王一样表白恋情，还能减少烦恼，促进感情。最近有心理学家呀，在美国科学院院刊发表论文，说恋人之间拉拉小手啊，不仅心跳和呼吸节奏会慢慢趋同，就连脑电波也渐渐同步。啊，那么这种同步有什么作用呢？最厉害的效果就是止痛啊！你像《自然科学报告》，他就提到啊，一般人经历剧烈疼痛的时候啊，会很崩溃，恨不得插一根引线就爆炸。尤其是女性，对痛觉的敏感性啊更高，反应更强烈。然而神奇的是什么呢？当男朋友拉女朋友的手的时候，这女生的疼痛感觉啊就会降低，而且呢，因为疼痛而受损的关系也会得到修补。你像这位科学家的灵感啊，就来自他自己陪产的一个经历。他妻子面临产痛的时候，他也是听从了助产士的话，牵着妻子的手，结果呢，真的就管用。这听上去啊，好像有点不科学哈，但早就有研究证明，对一些早产儿来说，护理者充满爱意的双手的抚摸，可以显著降低应激反应，不仅能增加这个存活率，也对孩子日后的成长发育有着至关重要的作用。看到这，是不是觉得在爱的拉手面前，咱每个人都是宝宝啊？回到标题，如果感到烦恼，你就拉拉手。要我说，世事艰难，烦恼万千，咱们就该多拉拉手啊！当然了，友情提醒各位这个单身狗，还有一个大前提，那就是你得先得有一个拉手的伴。好的，接下来进入到另外一个板块，杂志图片。万亩油菜花被打造成表情包笑脸样子，真是别具一格，这应该是传说当中的笑颜如花吧。人间四月天，别处都是鲜花盛开，而在广东徐闻，这里的菠萝已经成熟了。您看这一片片的菠萝地，就像是调色板上壁垒分明的色块，真叫一个美不胜收。瞧这一望无际的菠萝，还真是名副其实的菠萝地海。土耳其的卡帕罗奇亚是世界上最受欢迎的热气球乘坐地，从高空俯瞰，就像是观赏月球表面的地貌，这种置身于外星球的感觉令人震撼。最近当地举办了热气球节，咱们这的几十名的摄影师也专程赶往，拍下了奇妙而又美丽的一幕。
当五颜六色的热气球冉冉升起，真像是童话里的梦幻场景，我就想起了一首歌。安全带系好，带你去旅行，穿过风和雨。我想要带你去浪漫的土耳其。好，继续回来。前不久，北京市中学教师开放型在线辅导计划正式启动。这个在线辅导与这个有偿家教啊，它不一样，它是由政府提供的免费服务。今后学生进行课外辅导可以不花钱了，由政府出钱招募优秀教师，这是在线辅导，这是一个创意啊。一方面，它可以扩大教育供给侧的这个生动实践，利用互联网加教育的方式，让学生呢足不出户就可以享受到名师的辅导，既扩大了优质教育的影响范围，也推动了区域教育的均衡发展。另外一方面呢，也给火热的课外培训班呢降温。那现如今，课外教育培训市场是发展迅猛，但超纲教学、夸大宣传、三证不全等市场乱象也是广受诟病。课外培训加剧了学生的课业负担，也加大了家长的经济压力。现在呢，政府出钱，政府将个性化的课外辅导纳入到公共服务的范畴，就减少了家庭教育培训上的支出。此外啊，这个计划呀，还有一些细节值得点赞。你比如哈，合理安排辅导时间。那平时呢是晚上6点到10点，周末呀从早上8点到晚上10点，保证学生和老师的正常休息时间。另外呢，为了鼓励优秀教师来参加，还建立了相应的激励机制。你比如，根据教师获得的积分的数量和辅导的效果来评选星级教师，给予奖励。当然了，这个服务计划到了运行过程中，也需要考虑到一些个具体问题，比如怎样确保政府提供的公共服务和这个教育培训市场不发生冲突，既能支持学生享受优质的教育资源，又能推动培训市场有序发展。再比如，如何厘清课内辅导与在线辅导之间的关系，既保证老师在课堂上的教学，又有一定的时间和精力来提供在线辅导服务，这些问题啊都需要妥善解决。要我说，政府提供免费在线辅导，说明教育服务理念它一直在线。好，来看最新一期的《中国新闻周刊》，文章标题：包裹自己坐电梯回家，躺收黑科技火了。前不久啊，杭州一个智慧快递社区引发人们关注。在这个社区，你收包裹啊，绝对可以以最舒服的姿势，就像标题说的，躺收啊，足不出户，包裹直接叮咚一声到你手里啊。说起来哈，现如今伴随着剁手的快乐，随之而来的呢是这个焦虑，就是收快递的这个焦虑。1000个等快递的，心里就有1000出戏。快递预计周末到，各位想睡懒觉可怎么办？还有买了生鲜，要是没有及时去拿货，会不会变质？还有更麻烦的，万一宝贝不合心想退货，还要打电话再寄快递，想想都是一头的包啊！哼，哎，这个智慧快递社区就能解决这些个问题。据介绍，这个社区里啊，修建了智能管道，连接着菜鸟驿站和住户家里的智能快递箱，住户的这个包裹呢，就顺着这些个管道啊，就像自己坐电梯一样，嘟，直接分发到每家每户啊。如果你买的是生鲜，碰巧又不在家，您可以通过手机调节快递箱的温度，为快递啊来保鲜。万一对这张商品啊还不满意，快递箱呢还可以直接帮您退货呢，那真是一箱在手，烦恼没有。咱通过视频也直接的、直观的感受一下。快递员通过扫脸验证身份，投入快递包裹，通过 CSS 安全检测后进入分发系统，随后包裹经过管道传送到每个家庭的智能快递箱，一对一精准匹配。智能快递箱和家具完美融合，你甚至都不会察觉到它的存在。感应识别功能，轻轻一挥，箱门即开，给你第一时间收取包裹的惊喜。用菜鸟裹裹，一键拆包裹，
不再徒手撕快递，留着力气宠自己。躺收还支持包裹回收或退货，这真的很方便。更神奇的是，你能够远程调节箱内温度，让生鲜一直保鲜，出差回来用一顿海鲜大餐犒劳自己。可以说躺收时代真的来了，也许下一个智慧快递社区就是你家。怎么样，是不是妥妥的高科技啊？有了这个躺收，咱们再也不担心这个包裹被丢、被误取、被破坏了，绝对安全便利。其实啊，这个智能快递系统不仅可以收包裹，还可以让你的生活呢更轻松。那早上想吃个美味披萨，不用下床，手机点餐，立马一块香喷喷的披萨通过智能管道送到你面前。做饭时酱油没了，直接让小区的超市通过这个系统给您送一瓶酱油过来。有人就感慨啊，为了躺收我也要买这一套房。有专家说，参照这么一个智能快递系统，未来全球的物流和交通或许呢是这样的哈，消费者不需要亲身参与，躺着就拿到自己的东西啊，这还真是懒人改变世界呀。好，欢迎回来。都说科技改变生活，一些尚处在实验室研究阶段的高科技呢，却被商家拿过来变成忽悠消费者的法宝。前不久有记者调查，总结了一份最伪科技蹭概念营销榜单，我们也一块来开开眼界。首先登场的就是暗物质啊，它被称为世纪之谜，科学家求索了上百年都没有搞明白这暗物质以何种形式存在，与人类产生怎样的联系。但这呀并不妨碍某些商家拿它大做文章。市面上不少打着暗物质旗号的产品是陆续的出现，比如暗物质洗发水可以帮人暗中偷偷长头发，还有暗物质维生素功能饮料，号称拥有来自宇宙的能量。但实际上所谓的暗物质洗发水什么功能饮料，都是普通的洗发水和普通的饮水，这暗物质被商家拿来是暗地里在骗人呢。那下一个登场的就是石墨烯，作为新材料之王，国家也将它列入到大力发展的新材料。不过它在养生保健里同样相当活跃，不少打着石墨烯招牌的内衣粉末登场了。这些个内衣啊，号称是抗菌抑菌、保暖恒温、能量修复、永葆青春，这功能齐全，价格当然就不低，随便一套就得上千。那专家就说了，石墨烯它导热性很好，所以呢散热也快，这保暖你从何谈起呢？而且真正的石墨烯造价呀特别高，一条内裤如果真的是用纯的石墨烯，那至少得要有几亿美元哦。所以啊，这市面上所谓的石墨烯产品几乎都是用碳粉做的。还有一种神奇的物质也被商家拿过来忽悠，那就是量子啊。随着我国量子通信科学卫星上天，京沪干线落地，越来越多贴着量子标签的商品啊也不断涌现，什么量子水呀、量子袜呀，还有量子眼镜啊、量子医疗仪呀，哎呀，都说什么能包治百病。看到这么一个榜单是不得不感叹呐，脑洞有多大，那商家的概念就有多新。而炒作概念最容易赚钱呢就是这个啊，暗物质也好，石墨烯量子也罢，之所以受到消费者的青睐，都是因为高科技安慰剂很有市场。高科技因为天生带有神秘色彩，容易让消费者产生崇拜，哎呦，也就给商家留下了操作空间。有专家说呀，要杜绝这些个伪科技啊，首先就要加强科普，要宣传真的科技，消费者有了分辨真伪的能力，自然就不会被蒙住双眼。另外呢，咱相关方面要加强监管，依法查处假冒伪劣产品，让他们没有容身之地。所以要我说，无论是消费者还是咱监管部门，对于伪科技都要较真。好，接下来继续关注热点话题，咱们来说一个关于重逢的故事。最近一张照片呢，是感人至深，
成都滴滴司机王明清一家在小区门口团聚，父亲、母亲还有女儿一家人紧紧相拥，留下了阔别已久的泪水。这个拥抱得来不易啊，为了他，王明清等了20多年，从26岁等到50岁。24年前的一个下午，王明清和爱人在成都卖水果啊，一时疏忽呢，3岁小女儿王启凤被人给抱走了。从那一刻起，王明清的生活彻底被改变，他隔三差五便跑一趟派出所打听消息，去儿童福利院问询，查询失踪人口档案，还有登报寻人，但女儿始终是鸟无音讯。2015年，王明清成为一名滴滴网约车的司机，奔走在成都的大街小巷，当网约车司机，就是希望啊，女儿有朝一日或许也会坐我的车啊。为此呢，他就在车上张贴了寻人启事，制作了寻人卡片，把女儿的照片印在卡片上。很多媒体也对他进行过报道，还有好心的乘客在朋友圈为他转发，就连远在山东的一位民警林宇辉啊，也向他伸出了援手。这位民警呢，是一位著名的模拟画像的专家。张颖颖这个案件当中，林宇辉呢曾经为美国警方提供过犯罪嫌疑人的模拟画像。这一次呢，林警官根据王启凤妹妹的照片和是夫妻俩的照片，就画出了2幅模拟画像。多少年来，王明清跑遍了成都的大街小巷，他每天都在期待一个奇迹的发生。然而当奇迹真的来临时，他甚至都有些不敢相信。今年的3月8号，27岁的康英添加了王明清的微信号，说自己啊很可能就是他寻找多年的女儿。一开始呢，王明清没有怎么太在意啊，因为故事被报道后啊，他也接到过很多类似的电话，但最终呢都是让他失望了。4月1号又是愚人节，但是对王明清来说，上天没有跟他开玩笑，而是送给了他一份宝贵的礼物。就在这一天， DNA 对比的结果出来了，康英真的就是王明清的女儿。之后就有了我们刚刚照片上那一幕感人至深的画面。这是一个关于重逢的故事，也是一个暖心互助的故事，更是一个关于爱和执着的故事。就如歌唱的，终于等到你，还好我没有放弃，要我说不放弃的爱才如歌如诗。好，接下来我们来看最新一期的《南方人物周刊》，来介绍瑞慈抓龙虾集。这说的是抓娃娃机的一种升级版，只不过呢，这抓的东西啊不是布娃娃，而是龙虾。我们来看哈，先是用手机扫描二维码支付，你就可以开始抓了。您瞧这爪子哈，都被应景的做成龙虾钳子的样子。这种机器操作起来啊其实不太容易啊，因为一般的娃娃呢它在那不动啊，而这个机器里边不仅龙虾是在不停的动，那水的浮力呢也会干扰到你的操作，还有水和玻璃啊它会有折射，对吧，它会影响到你的视线和光学判断，这还真是一项技术活呀。这龙虾抓取的费用还挺贵啊，你抓一次啊10块钱。不过呢，人家可不是小龙虾哈，是波士顿大龙虾，平时呢卖价就挺贵的，抓到之后呢餐厅还给你免费加工呢。说白了啊，其实这也是餐厅的一种新的营销方式，但这方式呢挺受年轻人的喜爱。不过我们还是想提醒哈，龙虾虽诱人，抓取时不易，说到底这还是游戏，太执着小心抓虾变成抓瞎了。好的，感谢收看杂志天下，读杂志观天下，杂志话题多，咱们下周一中午接着说。节目最后天下言论。